一个女人给人递烟，既然让网友不反感，反而更让网友迷恋，甚至有网友喊话，希望能有 UP 主只为能亲手接一根他递的烟。虽然他是硬走路的姿势与递烟的动作走红网络，但更多的人是因他的勤劳能干被他吸引。开卡车是一件非常辛苦的行业，一天到晚都在车上度过，非常疲惫。有时候一趟要跑好几天，吃睡都要在车上度过，碰到下雨天还要盖雨棚、扎绑绳，到目的地又得收雨棚、开关厚重的车门板，这都是力气活，对女人来说非常不容易。除了跑卡车，农忙的时候，水晶还会回家帮父母收稻谷、打稻谷，一大袋稻谷她都扛得不费力气，牵牛拉车她都非常娴熟。不少网友说，跑一趟车够你种1年的粮食了，还这么辛苦，种什么田？但水晶说，跑车赚多少钱？